嘿，大家好啊！我记得跟厂家合作的第一款产品呢就是麦克风，那跟厂家合作最多的产品呢也是麦克风，就可见这个麦克风市场的竞争是多么的激烈啊！就最近因为几个品牌的不同的麦克风同时需要做评测，就不想浪费大家的一个时间啊，所以打算做一期这个麦克风大杂烩啊，我会结合我自己啊，就之前购买的这款罗德的这个 Wireless Go 啊，来给大家来演示一下。那这款啊，就1500多的一个无线麦克风和几百块钱的这个国产无线麦克风，在收音效果上啊，会有多大的一个差距？那这期视频呢，也会抽奖给大家送一些小的福利啊，就有需要麦克风的小伙伴可以参与一下啊，感谢大家的一个支持。首先呢，介绍的是来自于麦拉达的这3款产品啊，分别是 Vlog Go 1、Vlog Go 2和 Vlog Go 3啊，这3款产品。那这3款麦克风的一个发射器基本上大小差不多啊，不同的就是这个接收器。Vlog Go 1的一个接收器啊，是一个手机夹啊，就方便手机用户直接手持使用，而且提供了一个相机的一个转接线，也是可以接在相机上面的。那 Vlog Go 3的一个接收器直接可以插在手机上，这个设计简直太赞啊，非常的小巧，很适合手机拍摄的小伙伴，就方便手机啊在这个稳定器上调频使用。那 Vlog Go 3有安卓的 Type-C 接口和苹果的 Lightning 接口啊。Vlog Go 2的设计啊更偏向于相机啊，就是夹子形状的，是可以夹在相机的这个热靴上，也可以随意夹在相机的任何位置上来节约热靴接口。那这3款麦克风的设计啊都很有特点和针对性，即插即用啊，非常适合新手使用，售价就在这个600-700左右啊。接下来给大家介绍的产品啊，是飞度科技的这款 FM50这款无线麦克风啊。那这款麦克风很有特点，就大家看到第一眼肯定会联想到这个罗德的 Wireless Go 这款麦克风啊。FM50要比 Wireless Go 稍微大一些，就多了2根的一个天线，金属材质，提供了更换电池的设计啊，有耳机监听接口和一个1/4拓展接口，提供了一个防风毛衣。这个防风毛衣是用这种螺纹啊，直接拧在这个麦克风上的，非常的牢固啊，就要比罗德的 Wireless Go 那个直接卡在麦上的毛衣安全很多啊。那这款 FM50的售价是只有698元啊，只有罗德 Wireless Go 的1半的价格。大家如果对这款麦克风感兴趣的话啊，可以报我的这个频道 ID 啊，猛虎影像，在飞度科技的官方店600元就可以买到了。就最后一款是利卡的 CR1 啊无线麦克风。利卡是国内有20几年历史的这个无线音频系统生产厂家。那这款 CR1 相比之前的几款，它的体积是比较大的，就比较像那种老派的无线麦克风的感觉。CR1 采用的是常用的这种7号电池供电啊，支持相机和手机使用，配备有专业的这个耳机监听接口、金属密头、安全锁定、多功能显示屏啊，具有电影级工业的设计。这款麦克风的售价是只有588元，还是非常具有性价比的。就这次抽奖要给大家送出的是麦拉达的这2款 MX2 和 MX5这2款产品啊。MX2 的线长是2米 ，MX5 的线长是5米啊。这2个麦克风最大的特点就是可以模拟无线收音的情景啊，即插即用，有相机和手机的切换键，性价比极高啊，只有100元左右啊，适合预算不是很足，但是想提高收音效果的小伙伴，有需要的小伙伴啊，可以留言参与抽奖，就我会从留言里面选出2位需要的小伙伴送出啊。那接下来呢，给大家来感受一下在户外啊这几款麦克风不同的收音效果的一个测试啊。嘿，大家好，那这个是6400的原声的麦克风啊，相机的麦克风录制的一个声音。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好冷啊。Wireless Go 录制的一个声音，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好，那这个是飞度科技的 FM50录制的一个声音啊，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这是飞度科技的 FM50啊录制的一个声音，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大家好，这个是麦拉达的 Vlog Go 1录制的一个声音啊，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嘿，大家好，那这个是麦拉达的 Vlog Go 2录制的一个声音啊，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大家好，那这个是华为的 P30录制的一个声音啊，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这个是麦拉达的 Vlog Go 3录制的一个声音啊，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那嘿，大家好，这个是利卡录制的一个声音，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好，那这个是麦拉达的 MX2啊录制的一个声音啊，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
那这只是一个简单的户外收音效果测试。那每款麦克风都有不同的设计以及使用场景啊。就我想看完这个视频，大家也大概对这几款麦克风有了一定的了解啊。就我个人认为，这几款国产的麦克风在实际的使用效果上还是非常不错的。就对比价格1500多的罗德的 Wireless Go 也丝毫不逊色啊。甚至我觉得个别的那个感觉比 Wireless Go 的效果还要好啊。这只是我个人的一个感觉啊。如果想体验这个无线麦克风啊，但是预算不足的小伙伴啊，可以考虑一下这几款麦克风啊。就对于收音啊，麦克风是关键。当然，如果你会一些后期处理的话，也会让你的这个声音效果如虎添翼。那给大家推荐一个好用的 Final Cut 的音频降噪插件啊，虽然是收费的，但是效果真的很好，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啊。嘿，大家好，那这个是6400的原声的麦克风啊，相机的麦克风录制的一个声音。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嘿，大家好，那这个是6400的原声的麦克风啊，相机的麦克风录制的一个声音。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嘿，大家好，那这个是6400的原声的麦克风啊，相机的麦克风录制的一个声音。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嘿，大家好，那这个是6400的原声的麦克风啊，相机的麦克风录制的一个声音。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OK， 那今天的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啊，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